感冒、香蕉、橘子、鹿荀汁、冰、羊肉、姜母鸭、盐酒、咳嗽、冰淇淋、橘子、炸、烤、辣、花生、酒、甜鲜、急性胃炎、油炸食物、酒、辣椒、糯米、慢性胃炎、生冷食物、酸角食物、甜鲜、肠炎、香蕉、番石榴、胃肠胀闷、花生、番薯、蛋发酵类、豆类及慢性肝炎、鹅鸡、鸭、肉皮、肥猪肉、烟酒、不熬夜、心脏病、暴饮暴食、高胆固醇、太咸食物、肾脏病、啤酒、汽水、咸鱼、蒜干、咸菜、糖尿病、甜、酒、油腻、炸糖、高热量食物、低血压、芹菜、宜早睡多运动、高血压、太咸食物、蛋黄、动物内脏、乳酪、动物性油、脑髓、消化性溃疡、豆类、竹笋、咸菜、糯米类品、酒、菠萝、辣椒、番石榴、跌打骨膜炎、香蕉、竹笋、酒、酸菜、辣椒、跌打损伤、猪头骨肉、醋、花生、甜鲜、香蕉、啤酒、痔疮便血、烟、酒、辣椒、油炸物、风湿性关节炎、啤酒、香蕉、肉类、避寒漏雨水、过敏性体质、荨麻疹、湿疹、哮喘、过敏性鼻炎、海产、芋头、芒果、冰、桂圆、荔枝、脑神经衰弱失眠症、辣椒、酒、咖啡、葱、蒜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